讲的故事是团结才是力量。有一群小鸟住在一片森林里，树林很安静，食物也很多，鸟儿们过得非常的快活。小鸟儿唯一最担心的就是猎人。猎人常常到树林里捕小鸟，使得小鸟又担心又害怕。有一天，小鸟儿聚在一起开会，要讨论怎么对付那个捕鸟的猎人。有一只小鸟想到好办法，他说：每次猎人都用大张的网子飞住，就是罩住我们，让我们不可以飞。所以呢，我们大家要同心协力，往一个方向一起飞，然后呢，网子就会被我们举起，然后呢就会丢到旁边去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逃走了。这果真是个好办法。过了几天，猎人再来的时候，他不但没有捉到小鸟，还损失了一张网子。从此小鸟再也不怕猎人和网子了。有一次，有2只小鸟为了一件事争吵起来，它们谁也不肯让谁。有一只小鸟很生气地说：你最偷懒了啦，每次大家要举网的时候你都没出力气。另外一只小鸟听了就很大声地说：哼，你才坏呢，每次网子刚举起你就抢着要先飞出去。他们2个越吵越烈。每次有别的小鸟要来劝他们的时候，他们还是继续吵得很凶，根本就不听别的小鸟的劝谏。结果这2只的小鸟吵闹声引来了捕鸟的猎人，猎人就把一张网子盖住了鸟群。但是这次小鸟们不再往同一个方向飞了，有的要往东，有的要往西，有的要往南，有的要往北，不肯团结一致。结果那一边力量都不够大，网举不起来，谁也飞不出去，大家全都被困住。猎人高高兴兴地提着丰富的收获走出树林，而网中的小鸟后悔也来不及了。小朋友，团结可以创造出有希望的未来哦。今天故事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